枝桃青，众多只半等。啥？都是木头。我叫田文君，这是我儿子田鹏，他于2009年7月18号下午5点左右在家附近走失。田文君，你还我吧，你还我吧！行了行了，3年了，小孩长得快，变化大，你们俩看仔细了，到底……啊！怎么我奶奶在村子工地上几年呢？不是怪……嘴里有没有实话？把孩子带走。大舅、二舅都是他舅，刚说是地板都是啥？啊，啥是啥？你说孩子被拐到那家得多久才叫他妈的？他是人家孩子老婆。啊！你们干什么呀你？你傻妈妈！我明明就是告你们不认。人民法院为人民，但绝不为你这样的人民。你看不起我们农村人是不是？我们怎么不能把小家伙养好了？妈妈，这个干嘛？干什么？给你这个，你没看到妈妈？哦，我没有一个。